来看到台中市的秋红谷景观生态公园啊，日前迎来两对由大理农会赠予的黑天鹅。为了让他们有个完善的栖息环境，建设局还特别在周围增加植栽绿篱，更以天然的茅草新建单斜屋顶，让这两对鹪鹩可以安心休憩。天鹅称赞吉祥鸟仪式圆满成功，手持天鹅图卡往背板贴了上去，正式完成了捐赠及放养仪式。秋红谷迎来了优美的黑天鹅，为湖中增添新的生命力。在今天能够有两对的黑天鹅进来呢，正是增添它的一个这个美意啊。那我们黑天鹅目前大概是半岁期左右哦，后面还要继续成长。那这两对呢，现在已经悠游在我们湖中，也在适应期。众人围在湖边，看着黑天鹅展现美丽的姿态，个个都赞叹不已。在农业局媒和大理农会的捐赠下，秋红谷在日前迎接两对象征爱情永恒的黑天鹅，让民众能在公园散步时增加惬意的心情。来这边生活，将来呢可以在这边繁殖下一代，它可以在这边生蛋孵化，会不断的繁衍下去。我想让这个秋红谷呢，未来它的生态景观呢，更具有动态的一个美感。另外，建设局也针对黑天鹅栖息地进行改善，增加可食用植栽绿篱，减少外界干扰，并以天然树枝及茅草编织成单斜屋顶，让黑天鹅平时也能够休憩或是孵蛋以及躲避雨水。我们也种很多适合它的一些草植类的部分呢，可以让它在这边安心的栖息。那岛中我们也设了一个它的栖息的牧区的一个休憩的一个栖地。我们希望台中市持续打造这样好的一个环境，那能够让我们的生态跟市民这样好的一个赏万景点能够再增加一处。市府也特别呼吁，爱它就不要伤害喂食。有了两对鹪鹩的点缀，不仅让秋红谷增添了不少疗愈气息，更让此地成了台中市区第一座黑天鹅亮点公园。